快船队官方再次签下了太太华盛顿。快船曾在8月份签下过一次太太但是在这个9月底裁掉过他一次因此他已经是拿到这个一时的训练营合同的奖金，这个奖金的上限是$85,300。快船此次再签太太同时呢裁掉了这个同样是一时合同身份来自耶鲁的射手今年的落选秀约翰波拉基达斯那么快船最初公布的训练营阵容的正式的合同是14个人，双向合同是3个人，包括乔丹米勒、弗劳尔斯、科比桑德斯。在他们之外就剩下4份的训练营合同，分别是刚才所说的波拉基达斯还有帕特里克鲍德温、贾迈尔特尔福特以及这个杰森普雷斯顿。也就是说这太太最初都不在这个训练营阵容里边他只是顶替了这个波拉基达斯。太太华盛顿呢目前是23岁是这个2022年总第29顺位，他身高是1.91米，来自肯塔基大学。在火箭打完菜鸟季之后，于2023年被交易至老鹰，那么几天之后被交易至雷霆并迅速被雷霆裁掉与这个雄鹿签下双线合同。2024年又与太阳签下双向合同今夏开始被快船拿来进行尝试。那么快船再次给太太合同，应该是想在剩余的2场季前赛给他些表现机会。毕竟季前赛第2战战掘金的第3节又一次出现了哈登带4个非持球点的情况。卢指导无奈地说这小卡得休息，比尔和博丹都伤着大有这个找弗兰克继续要人的意图那么当年这个太太在选秀中被选中并确定去火箭后，哈登还曾在社媒上向他表示过祝贺。大概那个时候呢，哈登还认为自己以后可以回火箭，而且那个时候呢，哈登在夏天还在火箭训练馆训练，不排除与太太呢有一些交集。那么快船本赛季因为动用全额中产，受一土豪线、硬帽线压制，总薪资距离该线只剩下$127.79万那么本赛季这个0年球龄的底薪都能够到$127.28万那么用这个底薪签个菜鸟就把这个剩余额度就会用光了那么何况是这个太太还不是菜鸟，他打得再好也拿不到正式合同只能尝试一下争取双线合同，大概率打完季前赛会去快船的发展联盟球队。如果说这个比尔和博格丹季前赛都不打球那么太太也许将会得到一些展现机会。